我就是要你喊，你把话说清楚。一个很舒服的专场，省略了一些没有必要的重复情节，这就思想看事呢。往小了谈确实是笔误，但今时不同往日，如今的皇上方向上越走越远。先前华妃在曹琴默的引导下建议哥哥在皇上面前细数自己的功绩，这一招有用吗？当然是没有用的。彼时皇上停了对年干的训斥，不过是缓兵之计，和他拿功绩说事的行为无关。但华妃却不以为然，她真觉得这招有用，于是在面临困境时又搬出了这一方案。但今时不同往日，今日若年羹尧再反复强调自己的战功的话，这功绩就成了他的催命符。